像沙堆埋唔到尾，事情無法隱瞞到底。6月想說白費心思，徒勞無功。老樹賴歸，無從入手，找不到解決辦法。黃尾煲涼瓜，苦過弟弟極度痛苦。貓耳洗面係咁易隨便應付，敷衍了事。無計打交，淡淡到肉爭吵，或打到非常激烈。原來王牌傳單運歸體，沒人理會，隔夜又炸鬼，冇晒火氣，失去了氣勢或鬥志。番鬼老月餅悶極度沉悶，冰跌落槽剩寒酸，鹹味貧酸，茶瓜鬆飯，好人有限，形容人品不好或能力有限。火燒燈生無炭，沒什麼可嘆氣或惋惜的。皮鞋今一扯到孔，形容很容易達成目的，或很容易說服人。是有撈飯整色整水，裝模作樣搞花招。鹹蛋滾湯心都實晒，感到非常難受或心灰意冷。10月這頭甜到尾，形容事情從頭到尾都很美好，如片竹啱挨熟剛剛好。無不能唱唔出則事出有因，凡事都有起因。出路鐵停打唔得，形容必須趁熱打鐵，也指引必須受到教訓。吉他無線無得彈，無可挑剔，流鼻借景就有這無還。曬菲林見得光，乘流跑馬一味兜圈，沒有實質進展。12點半鐘，指天不地，茶樓搬家，另起爐灶，脫離舊組織，重新開始，上香打噴嚏，一面灰，跑馬蛇蚊子，機會十分渺茫，令人機會微乎其微，指天椒越細越辣，形容人年紀雖小，但難以應付，火燒石灰船，冇得救，沒法挽救。行慣到周身都冇張利，白雲山一單泥，眼闊肚窄，好高行遠，陸文亭睇相，唔需攞嚟衰，賣玩魚尾搭嘴插瓜，肥佬着碌衫，幾大就幾大，豁出去牙浪送賓，聽你知死人敵，形容人固執己見，無味飛湯，有去冇回，無影無蹤，消失得無影無蹤，橋上倒涼茶何苦何必呢？多棍跌落過精神飽滿，甩頭不唔捨得不捨得，倒掛連鴨有嘴滑絲，說話有腔滑調，雷公劈豆腐揾軟嘅梨蝦，稀軟怕硬，下廟射竹筒靠撞紅運氣，沉村碼頭逢到必啱，每逢到口都適合，也只逢到必贏。裁縫到身有分寸，懂得拿捏，注意成假嘢假貨，火燒石灰船，無得救，無藥可救。火燒今生無嘆，沒什麼可惋惜的，頭牛似點燈，渾是自找死路。